说到陪伴，这是陆游时隔多年后第一次见到如此和门同欢的景象。而宋朝人每遇团圆节事，就如此情此景一般，烟火气儿、热闹声中有说不完的家常和怎么都落不下来的欢颜。而在宋朝茶艺中，除了点茶、斗茶之外，偶尔也会用煎茶调剂一下，取出茶饼，用火炙烤茶饼提香，待冷却后研磨成粉。煎茶重在煎水，而煎水的关键是后汤，最后再入姜盐同煎，这样一杯煎茶就做好了。好嘞，我看柴火正旺呢。二哥，我帮你抓条大的，听见了啊？好，来。寿宴得有汤饼，老爷想要哪种？女儿会做一道新样汤饼，叫做梅花汤饼，做寿最适合不过了。多好！父亲，儿子也学了点烹制之法，今为父亲做一道宋草鱼羹。多好，多好！父亲，尝尝您亲自教出来的手艺如何？